我们先了解一下机箱里面的部件结构。首先我们看这里是3个粉料盒，那么分别是奶茶、牛奶、巧克力。那当然，这种粉料盒装的粉料也是可以随自己的口味去更改它的。比如说我们这个奶茶，我们不需要的话，我们也可以装个蓝莓或者是冰糖雪梨进去也是可以的，就是可以更换的。这是一个豆仓，这里只能装咖啡豆进去，我们咖啡豆是现磨，所以装咖啡豆进去。那么这边呢，下面就是一个研磨器，主要是用来磨豆子，把豆子磨成粉，到下面这个酿造器。酿造器我们是通过高温和高压的萃取出来的咖啡，萃取出来的咖啡液。然后再看下面呢是一个废渣桶，这是一个装咖啡渣的。然后再到这下面是一个沸水盘，那么这里面是装沸水的。然后我们再看这里有2个搅拌器，搅拌器。那么我们的搅拌器是采用的高速搅拌的。如果我们是做牛奶或者卡布奇诺等等的话，我们是可以打出很好的奶泡出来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再看它外观，这是一台半自动的台式机。首先我们看屏幕，这是一个15.6寸的电容触摸屏。那么它现在所播放的画面就是我们所播放的一个广告。那么这个广告是可以随着自己的需求去更换它的。然后我们点击它、触摸它的时候，就会出现这个售卖界面。那么售卖界面上面的各种产品也是可以定制的。比如说我们这个玛奇朵雅。玛奇雅朵我们可以不要，换成别的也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先看这里点击一下，它会出现这台机器的编号以及售后的电话跟网址。然后这里显示的是一个时间，然后这里我们可以点击它，可以切换成中英文或者其他国家的语言都是可以的。他说以前走的太急。然后机器联网方式采用2种方式，一种是采用 WiFi 连接网络的方式，另外一种是插入我们的4G SIM 卡，也是可以联网使用的。然后它的接水，首先我们看到现在它使用的是一个桶装水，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把它改为自来水加过滤器也是可以的。它的支付方式可以投放一个支付宝跟微信的2维码，然后我们还可以在机器的侧面加上投币器或者是纸币器、硬币器加上去付款的，都可以的。然后再看这个上方，它有一个摄像头的，那么这个摄像头我们也可以设计它人脸支付，在购买的时候刷脸支付也是可以的。